不执着，就能利益一切相。利不是生理，是心理。心里头啊，再不把这些相再放在心上了，知道相是假的。这个时候怎么样呢？你得清净心了。清净平等就清净得到了。这就是真正了解一切法都是假的，不是真的。心就清净了。用清净心念佛可不得了了。所以这真谛很重要啊，真空观呢。能够帮助我们恢复清净心，事情照做，绝不要当真。不当真怎么能把事情做好呢？做的时候真做，做完之后心里头干干净净，一尘不染，没事。而且你做事情就你不会累。做了一天了，没做事，没做事怎么会累呢？一天真有事，忙得不能开交的时候累呀。你一天没做事，你累什么？妙啊，真妙啊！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一天到晚讲经教学，那么你就想想，他每天见的人多少？他累不累？不累。为什么不累呢？空空如也，他没有说一句话，没有见一个人，每一天见那么多，见如不见，说同不说，心里没有啊，世上又是假的，学佛要学这个本事。你就真的受用了。不是叫你四上离，四上离那释迦牟尼佛叫入般涅槃去好啊。为什么还讲经49年？四上没离，念头上离了。心上确实没有。所以他心清净啊，他心平等。他心里头不但没有分别执着，起心动念都没有，高明在这里叫妙啊！我们得学这个真的帮助许许多多苦难众生，心里的时候呢，无有一个众生得度者，没有执着。我还帮助人，我还讲多少佛这个经教，这是情执我们这部经讲了一遍了，1200个小时，情执对这个一切众生来讲的时候，1200个小时，对自己呢没说说而无说，无说而说，这就对了这就不会累了这真正入境界了我们今天功夫就欠这一招要在这一招上努力所以经教对我们起作用一遍一遍的熏习，一遍一遍的透彻一遍一遍的体会到最后真起作用了，这个心里干净了，一尘不染了这个是真舍利益。